一支箭真的能让一个将军丧命吗？你是战国名将养由基，号称百步穿杨。此刻你正率军追击敌军，马蹄声震的大地颤抖。忽然，一声凄厉的鸟鸣划破长空。你抬头望去，一只大雁正从头顶掠过。你冷笑一声，张弓搭箭，箭矢破空而出。大雁应声而落。你正要策马继续追击，却发现军队突然停滞不前。士兵们脸色苍白，目光呆滞，仿佛被什么可怕的东西震慑住了。你怒吼一声，快追，敌军就在前方。可士兵们依旧纹丝不动，甚至有人开始后退。你这才意识到，那只被你射落的大雁竟是一只惊弓之鸟。它的惨叫声让整支军队陷入了恐慌。你策马来到阵前，厉声呵斥，谁敢后退，军法处置。可士兵们的眼神依旧涣散，有人甚至开始低声啜泣。你心中一沉，知道军心已散，你立即下令全军就地扎营，整顿军纪。可夜幕降临，营地里依旧弥漫着诡异的气氛，士兵们三三两两聚在一起，低声议论着什么。你派人暗中打探，才发现有人散布谣言，说那只大雁是神鸟，它的死预示着此战必败。你震怒，当即下令将散布谣言者斩首示众。可第二天一早，营地里依旧人心惶惶。你意识到，单纯的震慑已经无法挽回军心。你召集将领，下令全军休整3日，同时派人四处搜寻那只大雁的尸体。你亲自将大雁的羽毛拔下，制成箭羽，分发给士兵。你告诉他们，这不是神鸟，只是一只普通的猎物。可士兵们依旧半信半疑。你决定使出最后一招，你下令全军列阵，亲自演示箭术。你张弓搭箭，箭矢破空而出，正中100步外的靶心。你高喊，这才是真正的箭术，那只大雁不过是我的猎物。士兵们终于开始动摇，你趁机下令全军出击。可就在你们即将追上敌军时，天空再次传来一声凄厉的鸟鸣，士兵们瞬间僵在原地，甚至有人丢下武器转身逃跑。你终于明白，军心已彻底崩溃。你无奈下令撤军，此战以失败告终。回到营地，你独自坐在帐中，耳边依旧回荡着那声鸟鸣。你终于明白，真正的敌人不是前方的敌军，而是士兵们心中的恐惧。一支箭真的能让一个将军丧命，因为它能唤起人们内心最深处的恐惧。这一刻，你终于明白，军心比箭矢更锋利，恐惧比敌人更可怕。